大家好，我朱哥，今天又搂一耙子啊！咱逮到大水兵哈，玉湖公园对面看见了呗？路东的石锅鱼，咱给它整体打包了哈。今天是12月10号了哈，大家看到视频的时候，12月11号上午8点半，全部拉咱朱哥酒货5号仓库哈。来进来看看哈。首先这个门看见了呗？这个门，然后也是咱的哈。然后等会儿咱拆了之后，就光拆这2扇门来哈。如果今天谁看到视频想要了，自己过来拆了，一家拆完直接299哈，这一整栋拆完哈。来，这里边这个吧台小吧台哈，直接就给它干到54哈，像这家都是32室哈。给您看一个牛逼克拉斯的空调哈，2021年的格力120的空调哈，格力120的空调，咱直接给它干到。3500哈，3500，来往这看，这里边还有一个好东西的哈，这边还有一个小微波炉的，看见了没？格兰仕的微波炉哈，还是49.9一个哈，里边的小架子都是29块9哈。这个小房子，谁要是想要了的，看见视频可以预定哈，你看都恁这儿，咱搁哪个角落拆走的，直接管弄的哈。另外这看这凳子来呗，元宝凳子哈。还是19.9一个哈，像这就是火锅桌哈，咱不管这圆的方的了啊，全部都是99一个哈。还有这实木的，然后有电磁炉的哈，你看，这都是电磁炉的不？咦，好，它这高级啊，你看是这劲儿的电磁炉的这，直接从这开关搁这来哈，咱全部都是99一个哈。像这风扇哈，直接都是19.9。来，我看这。消毒柜今天还给恁干到在299一个哈，像这里边的分酒器哈，全部都1万元一个，这里边的东西全部是1万元一个哈。茶炉子直接50哈，像这家都2万元一个哈。这地儿的老板娘弄那些这家伙直接都9块9吧哈。这一个新的，像这家也是9块9，这个然后我靠这个新，然后也给恁逮到399一个哈。这个直接2开门的直接299，还有一个电按锅的哈，电按锅这是49.9一个哈，49.9，这个隔断也管拆哈，有想要的了可以打电话，然后弄大了就直接拆破烂来哈。上厨房看看哈，厨房这个烤鸭炉直接给它逮个399，合台直接399，然后这一个猛火灶，你看猛火灶还从新的哈。这是一个电灶哈，电灶直接给它干到699一个哈，这个是个铁的，这也是大破烂的吧哈。像这水池50、80，像这家伙直接都给它逮成一个99一个哈，99啊。这还有一个架子的，这个架子直接50吧哈。上面的碗筷哈，像这里的碗筷全部都是1万元给它逮3个啊，逮3个。看看这家伙哈，这高低床行呗哈，这高低床也是给它干到这，80吧，今天的高低床。这火锅桌哈，火锅桌还是这99一个哈。这一个冰柜看见了呗？这个冰柜，1.8米的雪熊的冰柜哈，咱直接都给它逮个699一个哈，699一个。看这边的哈，像这丫子99，像这灯哈，直接都5万元一个哈。这桌子直接是砸破烂的吧？这桌子，然后这个嘞，摄影师，像这里的带套的迎宾凳子哈，今天迎宾凳子直接给它干到然后15万元一个哈，15，像这家伙都是9块9这罩哈，9块9吧啊，来，你看这迎宾凳子哈，迎宾凳子，然后直接都是15万元一个哈，像这玩意儿桌子哈，桌子咱还是给它逮成一个99一个，带个电磁炉哈，99。这个石锅看性价比，石锅老板买的好几百的哈，这个直接29.9一个哈，这是石锅，楼上还有一堆，这有10来多个。今天是12月10号了哈，咱搁大水平开始拆哈，直接拉到咱的朱哥酒货5号仓库哈，明天上午8点半直接开始逮啊。